和室友之间，我有一个福建的室友嘛，然后他特别喜欢喝汤。喝汤在他们那儿算是一个，就是每顿饭都要喝汤。然后他到这边呢，就觉得这边吃饭很干嘛，然后也没有什么汤，然后他就特别喜欢去天香喝汤。然后他每次喝完汤之后都特别亢奋，回去之后干什么事情都要乐。然后每次喝完汤之后就各种吹我们的彩虹屁，然后我们在宿舍里面各种模仿他，这个就非常好玩。本科4年期间，我和我的室友总是一起打球，在每次打球的过程中，不是他受伤就是我受伤，我们相互帮助也有4年了吧。然后在这里希望他以后工作顺利，然后可以有一个更好的家庭吧。我觉得比较有趣的就是之前跟室友出去撸串，就那个俄罗斯大串，就非常大一块，感觉撸着挺爽的，很有哈尔滨很有特色。就是我刚来，然后就过生日了，然后他们一起给我买了个蛋糕。就比如说前2天吧，我干了一个什么事儿呢？就是晚上嘛，因为第2天也没课，然后晚上开始熬夜看番，然后看番，然后用的是蓝牙耳机，但是当我睡着之后，蓝牙耳机没电了。然后室友经历了半夜3点突然听到了番剧外放的惨痛经历，极度惊悚，就是这样。我室友就是除了我之外，我们同班3个跟我同寝室都是黑龙江人，然后过来这么些天，我感觉我的东北话已经非常非常流利了，因为他们在寝室会说东北的那个各种给我科普各种东北话，我现在东北话都能过10级了，就像什么拨了盖卡秃噜皮儿，然后还有什么冰溜子，什么张嘎。然后我现在都能听懂了，也很巧，就是我们是6人寝，但是6个人没有2个人是来自同一地域的。然后有的时候我们会互相拿自己的方言，然后就是说我教你们说我家乡话，然后还会分享一下从家乡带来的特产什么的。特别难忘的是，就是在生日的时候会跟室友一起出去过生日。在比较难过的时候，我记得，室友在睡觉之前说，今天的不开心就止于此吧，明天，依旧要光芒万丈。虽然说是一句比较土的话，但是，当初给自己带来很大的力量。